你好，欢迎收看《新闻面对面》，我是谢仲。来，一开始为你介绍今天要请到的特别来宾，这边第一位台北市议员颜若芳，武哥好，大家好。前民众党中央委员张义善，武哥好，大家好。时事评论周伟航老师，大家好。右边为你邀请到的台北市议员詹委员，武哥好，大家好。资深媒体人邱明玉，武哥好，大家好。资深媒体人黄明，大家晚安。好，你看这个数字，那大罢免，然后到明天礼拜五，那晚上10点，所有的活动应该要截止，时间只剩下26个小时 ，OK， 最后26个小时，包括今天是包括民党跟罢团在凯达格兰大道大会师 ，OK， 那包括明天是国民党，那驻了凯达格兰大道，有那个陆权在那边，那要全力反罢，那这两边。那所有的观众朋友会透过包括这几天那各自所有的一些论述，包括待会在节目现场，那所有来宾会告诉你说各自阵营里面包括哪一些大咖有没有出来，然后呼吁了一些什么，他是不是真的都能够撼动你的心声？那当然所有的事情重中之重的几个地方，当然一个台北这个地方呢，那五席，那这地方在最近这一波里面，你的看法是怎么样？当然更重要的重中之重，一善花莲。尤其是当童子贤去了，讲了那赈灾，然后包括赈灾他们的一些款项的一些问题。今天最新的发展，徐正伟告了，傅昆萁也告了，没错。然后这样告，然后接下来呢？傅昆萁提告哦，而且他提告说限24小时，跟徐正伟一样啊，限24小时要道歉，否则我就不排除提告嘛。但是傅昆萁不一样，说限24小时里面要道歉啊，我就撤告啊，所以表示24小时之后，其实罢免也就差不多结束了啊，到晚上10点啊，明天这个时间我们录影这个时间，再过5个小时，那法院也关门啊，也不用撤了啊，大概就会告成。但是傅昆萁反正跑法院也蛮习惯的，所以这个案子他告童子贤这个案子应该会进到法院去来做证明，到底是怎么一个回事嘛？但是我要讲的是说，现在徐正伟跳出来先复夫的原因是说，他有2笔捐款嘛，哈，第一笔是在0403，就2024年的0403，捐了3000万，包含童子贤跟和硕集团，他们证明是有和硕集团的1500万的捐款，但是童子贤是说3000万的捐款嘛？那童子贤在2018年的0206，他捐了4500万，包含童子贤本人的3000万，再加上和硕集团的1500万啊。这个部分，傅昆萁今天透过国会办公室发了声明说，他们查不到有这一笔资料。但是我要跟傅昆萁讲的是说，这个是新闻报道里面是针对所谓的和硕对外的公开资料哦。也就是说，一个企业集团里面，他们一定有一些公开资料，这些公开资料一定经过会计师的审核，甚至要公开资料嘛，因为上市贵公司一定要公开资料。所以知新闻是透过这个公开资料说，这个童子贤跟和硕集团在0206捐了3000万，并且召集和硕相关企业共捐赠了1500万，总计4500万的嘛。那0403就是去年的部分，他捐了3000万，总共2次加起来7000万。但是傅昆萁办公室说查不到这笔捐款。但是我的朋友直接去查了0206捐款征信名册，这个是监察院提供的名册，因为所有的捐款都必须送到监察院，包含善款都送到监察院，所以有这个征信名册，因为它有很多个类型的捐款的方式，包含什么邮政划拨啊、银行汇款啊、Line Pay 都可以捐的情况下，他只查了一笔叫做邮政划拨的部分，就查出了童子贤这3个字。童子贤这里就1000万，是光查邮政划拨，因为他笔数非常多，所以他没有时间。在我上节目之前，他只查了邮政划拨，就已经查出童子贤确实有捐这1000万嘛。但是我不要跟所谓的傅昆萁跟徐正伟去争执到底捐了多少钱，那个没有意义。重点是有没有捐。第二个，捐款人啊，不管捐多少，他如果对他的捐款有疑虑，县政府跟过去的不管是现任县长或者是前县长，不管是傅昆萁还是徐正伟，你对于捐款人来讲，你不是应该说明清楚吗？说明清楚，让人家释疑嘛，说我的钱是有用到刀口上。但是他们竟然都没有对这个捐款人来做说明，而直接针对捐款人提告。我直接问，
花莲的灾民未来如果不幸又有些风灾或者是震灾，花莲本来就地震多、台风多，如果这些捐款人都要被你们的县长告，以后谁还敢捐？我说真的，这件事情只要说明清楚，你就有用在刀口上，你就有收了多少、捐了多少、用在哪里。但是2018年童子贤为什么特别针对所谓的傅昆萁2018年0206的捐款？因为不止童子贤有疑虑。包含馆长啊，包含台积电都有疑虑啊。台积电还自己出公班，不愿意捐给傅昆萁，所以自己出公班去帮学校去修缮一些工程，自己出公班哦，不愿意捐款了哦。那馆长当时也质疑说，我捐了100万，你怎么花的？怎么花的？监察院都有所谓提出，他们要纠正花莲县政府嘛。为什么大家对他的捐款非常有疑虑？因为捐款用在哪里？用在感恩餐会跟感谢包裹的采购啊，而且这种留用跟采购的流程都有相关的问题，所以监察院才举出调查跟希望提案能够纠正这个花莲县政府嘛。总共的金额多少？1000多万。虽然比起8亿的捐款不多啦，但是这个叫做其中的一块嘛。如果这一块是可以这样用的，那我们怎么知道我们的善款会花到哪里去？这个是傅昆萁跟徐榛蔚反而是需要去跟所有花莲灾民、跟所有捐款人说明的事情，但是他们不说明。他们现在面对罢免，他们只想到罢免，只想到用提告的方式让这件事情来落幕。但是未来不管傅昆萁有没有罢免成功，你们县政府不管徐榛蔚还是傅昆萁，你们还是要对0206跟0403相关的善款的捐款的动向有没有用在刀口上做统一的说明。小雨，基本上你看到第一时间的时候，徐榛蔚是直接用乌纱帽。对，赌乌纱帽嘛，就讲说，那如果我有下令，那什么什么呢？那我就辞花莲县长，要不然24小时你道歉，都不到。然后今天反正都已经告了，那除了已经告以外呢，傅昆萁还加了一句话，转述的一样再告，就你们大家如果再转述，没有讨论不在此限，好不好？因为两边论述都摆进去，就让大家来看说这件事情为什么会这样。你放心，我只是让你安心讲，好不好 ？OK， 好不好？我要再把整个鬼故事再讲一遍吗？没有，我只是让你安心讲。这件事情，我就讲，当徐榛蔚乌纱帽赌下去，当傅昆萁这么生气，你看媒体用了什么震怒什么一大堆的这样一些词，但显然童子贤应该是没有任何道歉的意思嘛。昨天那个24小时，一直到今天再喊24小时要撤告，如果一般判断不会错的话，他应该不会再道歉嘛，应该不会有这个问题嘛，对不对？对。那这件事情一直等到26个小时以后，或7月26投票，我相信法院不会有任何一个告诉你结果是怎么样。确实，对，然后呢，这整件事情就带着这个样子进入了投票了吗？确实啊，如小武哥所说的，就是说他这个告其实是意义大于实质啦，因为在投票前夕啊，就是说这个检察官也不会有任何动作，那所以就是等到告完再开庭，这个已经这个对于罢免的结果已经没有什么意义了嘛。那我认为就是说啦，就是说很罕见啊，你是花莲县长告完之后，然后再来是花莲立委来告，就老婆呢跟老公就是 get 周会嘛，好，那我认为就是说，他们告的这件事情，就是第一个，就是这件事情确实对整个罢团的这个选情啊，罢免选情有很大的一个杀伤力跟影响，他们应该是评估过了啊。那再来就是说，他们会认为这个杀伤力就很大，所以他现在要用告的方式，我不能说用以送纸棒，因为对于童子贤来讲，他讲的这个是事实嘛，他认为他讲的是事实嘛。那可是我也会觉得徐榛蔚有点没意思的是说，那你现在他一直要叫童子贤说，你会把人事实地物给我讲出来，那你叫。徐榛蔚，你现在是花莲县长，现在罢的不是你罢，是你老公。可是你是花莲县长，如果他童子贤真的就是说，我是哪一间学校哪一个机构的话，那你是不是秋后算账？你去找那个学校的麻烦。我会认为说，因为徐榛蔚你们是掌握行政资源嘛，那你一直要逼童子贤讲说是哪一间学校哪一间学校，我会觉得说这个对童子贤来讲。像我们有时候会去作证，他叫我们去讲新闻来源，我们也不会讲啊，我们保护消息来源。这个，所以啊，你现在提告了，那就是说所有的这个事实厘清，可能就是法院见嘛。好，那回过头来哈，就是说徐榛蔚去告，为什么后来又变成了这个那个傅昆萁亲自去告？因为徐榛蔚因为童子贤今天就轻轻的这个就直接去打了徐榛蔚的脸嘛，他就讲说我当时讲的是2018、02、06的大地震啊，那个时候的县长。
啊，不是你啊，是林林安啊，是傅昆萁啊。那因为徐榛蔚是2018 12月这个25号才上任的嘛，所以昨天徐榛蔚讲的 keep up 这是拿乌纱帽下去赌的时候，对童子贤来讲，他觉得很好笑啊，因为没有意义啊，没有意义嘛哈。那我如果说我们这样观察，我会认为说，童子贤他去讲这件事情，我觉得他昨天有讲哦，因为我也看了很多遍，他讲是说他一开始也不相信，他是经过多方查证。好，所以他才就是说，确实真有此事。而且他讲7000多万，那奇怪，他今天花莲县政府还有加码说，他们去查那个款项，他说那个和硕没有，然后他也没有童子贤7000多万，他是完全否认有这笔款项哦。可是我们会认为是说，因为他童子贤不管是个人做账或是公司做账，他一定有这个账，而且他敢讲，他一定是有所本，要不然他怎么不讲700多万、500多万，然后1亿，他为什么不讲这个数字？他去讲7000多万，而且他去讲说他要打电话给这个学校，可见他是有所本，他才敢讲。所以就整件事情啦，你说进入官司的话，这个当然是后续了。你刚刚讲的那一段，因为现在两边各自都有提到，包括有人就直接讲说，你花莲县政府应该很清楚所有相关的这些，那包括有人捐或什么这些。那后来他们讲说，不是有列出来嘛？讲说包括傅昆萁他们办公室去查证说没有这些。那你刚刚讲，因为童子贤他一定知道他到底讲的是哪一些，他最清楚。他今天就加码，他就只是2018、02、06大地震06，对啊。然后这时候也有媒体人像那个彭华干啊，他们怎么就说，那你就把东西拿出来，现在怎么样？现在到底是还是两边大家都要把东西拿出来，然后大家直接来对账吗？是这个意思吗？如果童子贤他是拿那个和硕是公司名义捐的话，那公司一定有做账嘛，这对他来讲不难嘛。一定有。对，那可是我还是要回到02、06当时那个善款，就是一直不公布啊。我还是要回到02、06当时那个善款，就是一直不公布啊，所以那个时候不是很生气。我记得那个善款的监督委员会的那个委员的主任还是张善政。如果回到当时的话，蔡必仲是当时的时任的那个代理县长嘛，他在卸任之前一直逼说你那个善款要赶快交给大家，可是后来就是给大家看，后来是没有嘛，一直没有，因为张善政他们当时主张的理由是说，我不是你这个县府所指挥的，我不能你县府叫我交我就交，所以他们后来是等到蔡必仲卸任前，他都一直都没有公布嘛，所以才会引发出那个什么馆长也那个这个486也说要退款啊，要收回善款嘛，他就是要叫我退款。那馆长骂最凶的原因是因为他不满傅昆萁把那个善款拿去给他的好朋友，比如说什么食材业者，那时候都骂很凶啦。那也只能讲说你善款后来是这个不透明嘛，所以才会。馆长这2天。就跑去跟他误会了，因为那个馆长有退回100万了所以他就说，对，没有他这2天，对啊，他讲误会了，所以回过头来还有啦，就要再回过头来，我觉得讲这件事情其实对傅昆萁他们并没有好处，因为大家又会去追查说当时善款怎么用嘛，最近不是有网红又开始贴他之前 PO 的影片，说我的善款是给你这样用的吗？什么给你做 DVD 啊，给你做宣传用啊什么的，我觉得再去讲这件事情，其实对傅昆萁是非常大的扣分啦。最后我要讲了哈，就是说今天他们还是要用诉讼的方式去堵童子贤的嘴，但是整件事情我还是认为说对于这个罢团的这个等于说罢免这个选情是有很大的影响力跟杀伤力，因为还有今天一个政大的退休教授，他还再出来再加码，但是他说他是听闻啦他说县府交给县民的这个福利品一定是有富家夫妻的照片所以他也是很不爽，是说这个傅昆萁你们家族是用公家资源的来累积个人的家族政治资本，这个是政大退休教授郑志龙今天在他脸书上所 po 文的，所以你看整件事情，大家就有 A 就会有 B 那大家就会把这个傅家他们盘踞23年这个所作所为，就再通通再翻出来。所以他第一个，他一定要先拿童子贤来祭旗，然后去堵住这些人。不管你是耳闻也好，或者是说亲眼所见也好，或怎么样，我觉得他是要堵住这些的传闻再发酵。OK， 因为刚刚提到像那个政大退休教郑志龙郑教授。正照媒体上面讲说什么他的那个信也间接正称什么，在法律上面其实他应该不是正称啦，因为所谓正称是我亲身经历过哪一件事，我去经手了哪一件事，我去做了什么，所以我能够出来说小玉
你这个人喜欢打麻将什么什么，你知道吗？这个如果跟你打过，他可以出来证称。OK。那你刚刚讲，因为他如果是间接听闻的话，他那个就不叫证称了，他可以批评，他可以什么什么。是。那应该是这样，但不管怎么样，这整件事你可以想得出来，已经是烧成是这个样子。对。而来委员，在不到这件事情整个爆出来是从童子贤到花莲去嘛，跟叶爸啦他们直接在做直播的那一段，在整个要罢免投票权算一算时间，当他讲这段话的时候。大概应该不到剩4天左右，我记得应该差不多4天左右，也就不到100个小时了。现在只剩下26个小时。刚刚讲以送纸棒，对傅昆萁跟徐正伟来讲的话，他们的立场叫以送纸棒，但这整个火烧下去，小玉刚刚讲说再往下烧，大家现在就开始查的不只是04、03，那2018、02、06或以前的往事全部拿出来讲。而这整个一路讲到现在这样，当然我刚讲也有媒体人说，那你们童子贤你也拿东西出来，但不管怎么说，现在选战打到最后，应该不是单纯在打谁是谁非，哪个对哪个错了吧？那现在整个氛围一弄这样的话，对傅昆萁来讲怎么办？我觉得当然，童子贤他这个样子是对这个傅昆萁一个很严厉的指控哦。那我先讲哈，其实刚刚童子贤已经公布了明细了，他是说2018年到2024年，他总共捐了9972万。好，然后这是合作跟个人名义加起来9000多万哦。那他捐赠单位包含社会局就做专户，好，还有消防署，还有一些不同国中国小，还有在地的协会等等。我其实是这样觉得哦，这整个部分有一个很关键点，关键点在于说什么？徐生卫他有回去查说他们这个捐款专户，专户部分2018年2月6，0206那次地震，和硕有捐500万，那918就2022年9月18号跟2025年4月3号最接近的，他们查童子贤跟和硕在专户里面，他们没有查到名字哦。那我相信这政府机关不会说谎哦。但回到童子贤，他的确捐这么多钱啊。那回到一个关键点哦，童子贤在第一时间在讨论这些事情的时候，他是说他当时他要捐给这个灾区的学校跟社福机构，社福机构跟他们说，跟童子贤说。这个地方县市政府，花莲县政府不接受台北人直接来捐款，一定要捐到平台过一手，他是获得这个资讯。但问题是，后来这钱有没有进平台？按照花莲县政府公开的专户里面，的确是没有。但童子贤刚刚公开的是针对个别不同学校跟个别的公益机构。换句话说，他有没有捐？有。那有没有捐进去？也捐进去了。如果按照目前的这样子的说法，所以我觉得童子贤他不是没有捐钱，他有捐钱。但同时呢，他去公开的是一个在地的一个传闻。好，这个传闻就说所有的善款一定要进这个所谓花莲县政府啦。如果不进的话，那就他们可能会被秋后算账。所以在地机构不敢捐，不敢接这个捐款，但童子贤还是捐的啊。但我最后还是要讲包含这个今天的这个联合新闻，其实有讲嘛，在地的学校校长，然后包含这个什么在地的教育界人士说，有没有听闻？有听闻，他们也听过这传闻啊。但他们直接经手过的花莲县政府的这样捐款到学校里面，没有过一手或要说重新分配的这个问题，所以我觉得童子贤他是把一个在地的传闻把它拿到台面上去讲，但实际上有没有捐款？有。那花莲市政府的专户也的确没有收集到，我认为这中间是存在资讯的误会跟落差的哦。我如果照你刚才这样讲，好，来周芳。文彦刚的意思就是，我们把问题最重要那个症结点是在童子贤讲说，那个钱，因为就有人跟他们说，那个钱不能够直接给他们，一定要经过那个到县府以后，他用的词是转一手吗？转一手是这样嘛 ？OK 啊，那重点是在这一块。文彦的意思是说，如果照童子贤自己公布的那些数字来看，他还是有捐，他有捐到县府里面，他有捐到学校，这些都有。所以没有什么感觉上没有什么要绕一手，你知道这样讲吗？对。那好，如果是这样，可是对童子贤来讲，他就是那一段时间他自己经历了一些的事，然后他说，刚才小玉讲，他说他有去查证，对，他说那是这样。刚才文彦讲，那叫做听闻有这样的事情。现在整件事情已经变了，不管你是查证是听闻是什么，剩下26个小时，谁知道最后真相到底是什么？我觉得这也是徐正伟跟傅昆萁现在提告嘛，就是为什么要提告？现在只要媒体去问，我已经提告了，他不需要再去讲啦，因为剩下大概24小时就已经要投票了嘛。那后续你说到了后续投完票之后，开票完的结果，有人还会再去讨论这件事情吗？有人会去讨论这件事，那后面要不要撤告？
或者是后面会不会不了了之？那亦或是童子贤在拿出这些东西的时候，有人还会关心吗？我觉得这就是徐正伟跟傅昆萁现在在玩的一个手法，就是以送指大家的嘴嘛。就是指这个童子贤嘴，或者是指这个媒体在问，我就有一个理由可以讲说，我提告了，那现在东西都交给了检察官，不管是交给法官，我就让法官去查证，他就可以不用再做任何的解释。但是我觉得这也是回过头来，大家为什么这次对于傅昆萁、对于傅昆萁跟徐正伟累积下来，在这一次的大罢免，为什么大家花莲人会这么愤怒？包含你说2018年，因为我一开始在讲这个善口的时候，我以为是在讲0403，因为离我们比较近，然后结果突然讲到哈，原来在讲2018年，还在讲2018年的，我想说2018年这么久的事情了。应该这些善款应该要去做分配，去救灾，给灾民的重建的这些，早就应该要把它分配下去，去处理完，甚至可能房子都已经修好了啦。结果我们现在还在讲说这个善款到底去哪里了？那更不用讲0403这个钱到现在，你说这些倒塌的大楼或这些红单的房子，已经过1年都还没有修好，这些累积下来，让大家会觉得说。这个傅氏王朝，这个夫妻在花莲的把持，已经让花莲人感受已经受不了了。所以你说花莲为什么这么多人会上街头，敢直接上街头去？不管是摇国旗，或者是要求罢免傅昆萁，这样子所有的状况，很多花莲人讲说，以前谁敢？以前根本不会出现这样的状况，以前根本没有人讲到傅昆萁，大家都说小声一点。要偷偷的讲或偷偷的骂，没有人敢做这件事情。那你说馆长，我真的觉得正义让我们都觉得有点廉价。法夹湾真的好多个湾哈，他那时候这是2018年嘛，他就是在骂说啊，这个把钱要还给灾民啊，因为你怎么这3点就说包含你怎么可以给这个产业啊，不管是你的好朋友啊，这些食材业或者是观光啊这些等等。那我再去看他讲说他误会什么，他居然讲说。这个我误会了哈，我误会今年他就讲说我误会了这个副总召哈，然后他还讲说我之前捐了很多钱都给花莲，我也曾经帮过驻花莲，包含2018年的花莲大地震的时候，但是馆长在2018年的3月20号，就他骂完的时候，这个3月20号的时候，他这个100万就已经退给他了，退还给他了，那他怎么还敢在那把这讲上去？所以我们在讲说，其实用好民意之前在骂黄国昌的一句话啦，他说政治人物变质是有2种，一种是有底线，一种是没有底线。黄国昌是属于第2种没有底线。但这句话前面你把黄国昌改成馆长的话，其实都适用，难怪他们是buddy哈。那所以现在你说他到底有没有提告，或者是童子贤已经提出了很多，大家都有去查了，不管是个人名义，或者是说我捐到了这个县市政府、县府里面。我觉得现在都到今天，我们可能讨论，明天大家开始都是线上 live 是什么？全部都是开票，开票结论，然后开票最后的结果，那最后大家就来说啊，那最后讨论为什么会被罢免啊，然后怎么样？有没有人还会去关心这些善款？不管2018或者是0403，去年的0403，那我们想知道的是，包含我也相信花莲人想知道的是，善款到底用于哪边？那我们也相信花莲人的感受，从这23年来，应该感受非常的深。那不管说是金纸上到处都是傅昆萁夫妻，或者是联络簿上，或者是米，或者是只要是县府发的所有的东西，都是他们家的都是他们家族的。那在这一次，花莲人有说有机会是可以变天的。那想要知道真相，把这个傅氏王朝结束了，我相信很多不管善款。2018的、0403的，我相信他会很快就可以知道答案。把这个傅氏王朝结束了，我相信很多不管善款2018的、0403的，我相信他会很快就可以知道答案。姚明这件事情，你说一路到现在，是从童子贤那天去扫街嘛？坐车扫街，然后跟张俊议长扫街，然后接下来跟叶爸他们那个直播。
你觉得这个议题在直播那个出来，是大家聊天就不经意聊了个天出来，还是想好就是在那个时候要把这整个梗在这个时候整个铺出来？铺出来以后，接下来看到的就是后续所有这些状况。而这个状况一路来，因为花莲这一次是各阵营之间大家重中之重再重的地方，那这个出来，包括今天傅昆萁跟徐正伟两个人告的这个动作，能够达到什么效果？第一个，我想在这种扫街哦，然后之后的这种对谈的直播里面哦，你说董事长会直接想好这个梗我要拿来讲，我觉得没有啦。他应该只是把他对花莲这段时间他有一些感想，他想到说他自己捐了很多钱，可是曾经有听过这样的状况，所以导致他2018以后再也不捐专户，他直接找对口单位直接处理。我想他的意思是这样，可是呢，他在直播里面讲的东西，他可能讲的没有那么的详细，所以包括连到底是在谁任内，大家就自己对号入座了嘛。那所以徐正伟当然要出来，他说我这时候我都没有收到，因为他的原文那里头，他是说那个在地震震灾，但是你也知道花莲常常有震灾，对啊，而且大家印象比较深，当然因为最近的是0403，对，所以我说像徐正伟会第一个大动作跳出来，其实我听到的版本是昨天傅昆萁就要跳出来，后来那个国民党说，他没有点名你先不要跑出来，所以是现任的县长先站出来打，好，不然昨天本来听说傅昆萁本来都已经要找立委要开记者会要回击了，然后就只有今天被点名了，他就去告了，所以我觉得童董事长，因为他不是政治人，他在这种议题上面，他可能不知道说，像比如我们在谈这个政论节目里面，哪一个时间、哪一个地点、哪一个事件，你要讲得很精准。当然，可是对于一个，他就说，我当初曾经有过，我要捐很多钱的，可是呢，我碰过这个事情，可是他也没有把那个时间地点讲出来，所以他就讲因为这样，所以我觉得这个地方有一些不好的文化或什么，他这样的描述，他只是讲一个叫印象分数，可是当今天人家是要你，那你拿出证据来那到这个后面，假如说我觉得后面再去继续，因为县府可以告。这个傅昆萁都可以告，但是这个告下去，我认为没有太大的价值我说没有太大价值的原因，是因为童子贤董事长再怎么样，他不是霸团，他是一个叫做那种叫助讲嘉宾。我们再换一个角度讲，因为童子贤他的身份，第一个大家都知道他是国内在高科技业里面著有名声，像这样一个董事长。那第二个，他确实也长期来有很多公益活动什么的，他们也都一定是有捐献或什么类似这些。那你说把这些全部都摆在一起，那当然你说他当那个黄昌邀请他，因为那个就是比较后段的。可是光有这些身份在，再加上刚才若芳一直不断的强调，若芳刚用傅氏王朝。你刚刚用到23年，就这些，你把当傅昆萁跟童子贤摆在一起的时候，先天上的感受度，可能对傅昆萁他们来讲，会不会就已经有点不利？再加上在讨论善款、捐款，这一定是大家最在乎的一件事，因为所有善款、捐款一定要清楚，尤其是要让灾民能够讲，这个一定是所有地方所有的善款都是这样。所以当这些被摆在一起，对傅昆萁他们来讲的话，先天有那样的，所以他不告不行的意思吗？我就是说，站在他们的立场，今天有一个奇怪的指控出来的时候，他们觉得是奇怪的嘛？这个我莫名其妙，干嘛讲我这个？好，他去告，这是他们的权利。但是在罢免的过程里面，你跟童子贤作对，对他们是好的还不好的？我要讲的是说，这个不是法律问题，这是观感问题。所以刚刚这个小虎哥也讲了嘛，今天你们县府也是你们，立委也是你们，在花莲人家讲你花莲王或怎么样的，可是关键在于说，当今天一个人来。甚至你知道，当初还没有童子贤都还没有讲他捐款的事情的时候，我在网络上都有看到很多文章说，哇，童子那时候他要去扫街嘛，他们就说，哇，童董事长要来扫街，他这几年在花莲捐了多少钱，是别人帮他说，有，他说，哇，他在哪里有帮忙，哪里有帮忙，因为他花莲人，对，可是他只是说他后来发展成功了，他常常会回去关怀他的故乡。那我说像这个过程里面，其实我觉得我是觉得有时候这种罢免战打到这个所谓的波及到非霸团与非罢免人的这种战争你攻击到一个童董事长的时候，对我认为对告的人不见得会占便宜，但是他不告又好像不行，为什么？因为他就会变成好像我是默认，我心虚或怎么样，对啊，所以你一定要告。所以可是我觉得如果今天我是幕僚，我会给一个建议，徐正伟、傅昆萁直接去拜会童子贤董事长。把这个误会理清。他不会见他吧？不是见不见没关系，你可以直接你说带着我的态度要做到，你不用每天那边隔空那边交火，
今天童子贤董事长也拿出他说他捐了多少钱，他是对花莲是有贡献的，是有帮忙的。那你今天身为一个大家长，身为一个立委，你就要是感谢他都来不及了，对不对？所以我才说，有时候在这种议题里面，你用硬碰硬的方式。老实说，我觉得最后那个叫巩固基本盘了。但他们现在就是认为说基本盘比较重要，比较重要。可是会不会因为这样反而有一些反效果？这个不得而知。可是我认为去攻击或者说去打童子贤董事长，对被罢免方就是傅昆萁的这个阵营来讲，不见得是好事。可是他提告还有一个好处啦，我是说对于这个傅昆萁来讲，就是说他不会再陷入这个议题，因为人家只要问他，他就说方讲的，我提告了，我提告了，对啊。然后再加一句啊，那转述的我也告。下一位，对，去讲啊，交给您了，去讲，下一位，已经预知了，预存了。可是这件事情对国民党来讲，我们这样讲好了，因为对国民党来讲，第一波是24席嘛。OK， 那傅昆萁是因为是总召，所以大家都在讲说这些有多重。那对你们来说，刚才杨明所讲，那有需要把跟童子贤之间用诉讼的方式变成对立成这个样子，真的好吗？难道就没有别的一些方式？当然，因为时间很短了，只剩下20来个小时，都没有其他一些想法吗？因为我觉得短时间之内，因为要自清哦，他老实讲，提告是大家的确是西反社必须去做的事情哦。因为我也很实在讲，童董事长他提出的这样子一个内容，其实他并没有真的实际的证据，包含他自己的捐款，刚刚公布的捐款，也没有实际说是真的要进县府之后再转一手的问题哦。所以当然他提的是这样子一个传闻的情况之下，如果今天傅昆萁跟徐正元，不管他们花莲市长任内的时候，都是清清白白把专户把他这个就是捐款做明确的记录的话，他们当然会觉得这个对他们来说是一个比较不实的一个言论。那西反应用告的，那当然我觉得告的，因为大家选后之后也不知道什么时候才有结果哦。那除了自清之外，的确我觉得有机会能我觉得拜会或者是公开的，或者是把你的账目也是明确的把它这个公开清楚。当然账目很多啦，啊，他来不来整理是一回事哦。但一样的，让民众知道说，这或许可能是个误会，或许长期以来花莲都有这样传闻，但实际上没有做这个事情，也的确对于他们的个人的选举以及去吸引中间选民来说，当然互相都会有加分作用。但回到根本啊，我觉得提出一个指控，的确我觉得有明确证据是很重要的。那当然，它是一个直播过程当中，可能是讲到当时的某一个感受，好，造成现在的这样子一个争议。当然，我觉得双方都有责任，必须说清楚了。那时候其实很多选战，包括当过幕僚啦，或什么时候这些，所以刚刚杨明讲说，一定要在这时候把一个童子贤当做你的对照，这样去告吗？当然，对傅昆萁来讲的话，好了，你不管说他的心情急不急啦，或什么这些，可是我跟你讲，碰到这种事，西反社就是这样吗？以幕僚来讲，就一定要这样吗？而且就是最近花莲最近真的很忙，很复杂。就是你说像譬如说童子贤去了，黄国昌去，因为他们两位上一个大家印象中在讨论的是和山研议那个公投，就在823，他黄国昌邀他当正方。对。然后今天媒体上面包括有像陈永新事件，对。那当然，那黄国昌这些，那包括当他们去讲说要罢傅昆萁，然后大家就说，那黄国昌主席，那你跟他之间的感觉，跟你跟傅昆萁过去一整年来，大家麻吉蓝白阵营是两位携手领导的走到现在，这个人会不会有点开始错乱？这些这个真的剪不乱，这剪不断理还乱啊！我还是只能讲花莲这一边的整个故事线跟全台湾其他地方是有点不太一样的。就是因为童子贤杀过去做了一个我要罢傅昆萁的这样的表态，突然大家的叙事都开始会打结，那发展到说，居然这个徐正伟啦、傅昆萁要去对这个童董事长来采取法律手段的时候，我认为其实就是在尝试做剪线。什么叫尝试做剪线？诚如刚刚大家讨论的，是不是去告了就可以讲说进入司法侦办了，我们就交给司法侦办呢？过去依照我们处理那么多选举紧急事态啦，危机处理确实有用。至少记者说没办法发稿嘛。就是他们就是这样讲嘛。这个议题可以被强制终止，至少啦虽然离真的投票还很近，不过还可以撑个大概48小时、24小时。我们要相信台湾人的记忆体是快闪记忆体，应该是可以洗掉一部分。但是重点是树欲静而风不止，你的对手会不会不断的去开始
童董事长可能跟你没办法讲，但是我还没被你告，我要继续讲。诚如刚才讲的嘛，傅昆萁有人说记者转述我也告，但是如果是要选的政治人物，打算拼下一团了，会不会利用媒体来做这个杠杆呢？我认为还是会的啦，因为他跟媒体就是比较做公正客观报道嘛，可能政治人物我就是要赞你，所以啊，我们先从这个更生日报的这个状况讲起，这边是1版，这边是3版。1版就是一般我们俗称的就是更生日报到现在也不用做1版的新闻啊，没有空间了，全部都卖掉了好，那上面呢国民党的广告，下面呢很妙看不出来是民进党，但他找的是之前代表这个非国民党势力去花莲选的陈永新医师。陈永新医师是谁呢？各位可能也不太清楚了，因为他后来有一段时间也是时代力量，他跟黄国昌非常好。在2024一开始说要选立法院长的时候，陈永新医师是有角色的他有居间穿梭要去穿绿白河，但最后搞得很难看，也跟黄国昌撕破脸了。去穿绿白河，但最后搞得很难看，也跟黄国昌撕破脸了。所以从陈永新医师的故事线又可以连到黄国昌好，那当然了，这一边呢，这个是3版，3版上面呢，你会说这应该不是广告，错这个也算是花莲的这个夏恋嘉年华，是傅昆萁特别延期到选举前来办了一个热闹的活动。当时大家还说是不是要去占那个车位啊什么，但我相信他是要去创造那种花莲人的荣耀感，来替自己来拉一点盘啦好，那下面的呢一样来注意，这边就直接写和硕董事长童子贤认证，你去告没关系，童子贤不跟你吵没关系，我来跟你冤家我来跟你还给，这个就是可能有很多政治人物巴不得你这时候去告他，对，巴不得人家你就去告，那我就希望用这样的一个状态，我就继续下去要司法迫害啦，又要搞什么司法来逼人那个不敢讲什么的，所以你真的想停不下来。然而我认为当然那最后几天嘛大家可能也会觉得战况很乱啊，他们其实也要制造一种悬疑性，到底谁会赢？不知道谁会赢，到底拉到什么咖？像黄国昌去花莲这件事情，明明人都去了，却说自己是为了823公投宣讲，不是去挺傅昆萁。说什么时间安排上没有办法，哪有这么难安排？傅昆萁现在就是一天到晚在那边跑只是先拦5分钟我来了，兄弟我救你也可以，但就是没做。为什么呢？为什么呢？大家就会解释说是不是因为你的823公投需要童子贤当你的正方，而且是非常重要的一咖，可以打到赖清德的那一咖。当初你把他这边正方嘛因为823公投，我强调那是民众党的公投，国民党的2个公投都阵亡，那是民众党的公投，所以民众党一定要把它戏演完。当初呢，正方就有童子贤董事长，好，结果童子贤董事长跑去打傅昆萁，这下尴尬了。你如果跑去顶傅昆萁，现场人家记者问说，请问你怎么跟童子贤董事长交代？所以黄国昌采取实体区隔，然后呢，他的说法是当然还是会见面啦，725总是会见面嘛，这个大场面总是会见到。再来就是说，我们针对议题来合作，核电议题跟童董事长合作，国计民生议题我跟傅昆萁合作。好，黄国昌采取这样的态势，但是呢，因为这就是属于标准的包牌嘛。包牌意思就是实际上就是你的话语权在花莲的这一出就淡出了。所以妙就妙在童子贤这一个杠杆杠下去之后，我就问了这个民众党在花莲，虽然他们的在那边并没有实质的民意代表什么的，可是还是有党部还是有什么人马在那边，那他们接下来会不会有点，还是我去宣传823就好？726这个我就不冲。那重点不是他们这些人做什么事情，而是一旦有这种话题说，民众党可能要抽身了，对于傅昆萁最后动员会不会是一个伤害？我认为其实这个就是进攻反傅昆萁方他一直想要去操作的这效果，而它确实是有效。当然啦，就我有去问一下花莲在地，他们说童子贤这个事情在地方上确实有发酵，它引起的发酵并不是说怎么会有这样的事，而是本来
花莲就是会有这种事啦。一旦让大家去唤起这个回忆，大家开始各自讲说，哎呦，什么被傅昆萁什么警告，现在我们警告，大家开始交换这个故事的时候，对于傅昆萁才是最难研判，又是最实在的伤害。花莲是不是本来就有这样的一些事？经过童子贤董事长讲完以后，傅昆萁总召跟许宗岳现场去告完以后，那看法院最后出来的认证到底会是怎么样的一个情形？有还是没有？那一战是花莲，你户籍在花莲嘛，对不对？对，枫林。OK， 所以呢，我让你多讲一趴花莲的。这整件事情到现在好。不管在地方上会不会有一些的影响，刚讲到当选战打到最后这些时间的时候，媒体上面报道，因为这一次你看连蒋经国的照片都被拿出来登广告，两边几乎大家都拿国旗出来，所以有很多人讲说，其实泛蓝系统到底在这里面，会不会有所谓的分类与否啊？这些可能非常重要，尤其是像魏家 ，OK。那媒体上也有报道说，有没有可能包括国民党阵营里面也会跟魏家，然后大家谈傅昆萁会不会也跟他们谈？大家不要这样嘛，何必把花莲搞成这样？这整个局看起来的话，还是掌握在整个泛蓝系统吗？对，我先讲黄国昌的部分。陈永新医师跟黄国昌的关系是非常密切的。他在加入民众党之前，在时代力量，陈永新医师一直都是黄国昌的支持者。所以陈永新医师到所谓的花莲，其实也影响了部分黄国昌的态度嘛。为什么黄国昌到现在为止，他去花莲是在讲河山重启的公投案，说明会从来没有讲过他力挺傅昆萁，从来没有说你要不同意罢免傅昆萁。你觉得傅昆萁心里不会觉得，你这样子，我们两个人携手并肩打仗了1年，你在这个时候我最需要的时候，黄国昌干掉老大也不是1天2天的事情，不是吗？他在从时代力量、民众党不断的在干掉老大的事情，他都在干这种事嘛。所以黄国昌到傅昆萁如果被罢掉，整个国会就由黄国昌自己主导啦，甚至是未来国民党谁做总召，跟黄国昌都需要黄国昌这8席嘛。当然有没有过半，当然是一个关键啦。但是重点是这一次的大罢免跟民众党一点影响都没有，有利。只有利啦，那可以多席次，有可能跟蓝白合在第4阶段分到几个席次，如果当选了，还可能增加席次。但是对于国民党来讲，就是大伤嘛。但是越来越需要黄国昌嘛，而黄国昌才能换得越来越多，所以他到底需不需要去救傅昆萁？我觉得是打一个大问号。另外，朱立伦的态度也很诡异啊。朱立伦在所谓的童子贤去站。去罢免傅昆萁的时候，他讲的就是说个别的立委你可以表达意见这个事情就是表示一定程度的切割嘛。虽然最后4天国民党切割傅昆萁已经无效了，我们已经讲了4个月，你早4个月前就应该切割傅昆萁了。你现在4天，你现在切割也没用了嘛。所以国民党为什么现在全党陷入了大罢免的危机，就是傅昆萁引起的所以朱立伦现在的切割也代表一定程度对于花莲县的所谓的罢免的选情会有一定的影响跟看法嘛？也就是说，傅昆萁如果被罢掉，民进党拿得下来吗？真的还蛮难的。如果民进党要看第4阶段靠一党之力去拿到这个所谓的花莲的立委的这个补选的席次是很难的。到最后可能国民党也会派人，民进党可能跟张俊合作合推一个人，那时候的局就不一样哦。那不是反复哦，而是国民党的基本盘跟无党籍加民进党的基本盘2个之间的对抗嘛。那之间的对抗，魏家现在在想什么？只要有傅昆萁在的一天，我魏家就不可能出头。你游淑珍继续选花莲县长，我魏家贤怎么选花莲县长？你傅昆萁继续当立委，我魏家就只能当议员、当市长。就是这样子啊。但是如果傅昆萁倒掉，魏家的好处可多了。国民党剩下一支在正蓝军，在花莲是谁？虽然魏家贤已经退出是无党籍了，但是魏家燕还是国民党的表示他们跟国民党之间的关系还是很密切的。所以朱立伦这个态度是不是已经讲了？如果被傅昆萁被罢免掉，可能整个正蓝军的盘是有可能由花莲魏家来继承。所以花莲魏家现在心情是什么？反正下面人你们想罢就去罢，我就是做卡关刷跨背修他，我也不得罪傅昆萁，但是我也不得罪公民罢党。
到最后只要傅昆萁倒掉，我花莲魏家可以接收所有国民党的正统性的时候，那傅家就完蛋了嘛。然后国民党还是在花莲这个地方还是有一支旗插在那边。姚明，这是最强王牌吗？有人这样形容。对于整个包括罢免方啦或怎么来讲的话，小英是最强王牌吧？蔡英文如果去站台助讲，那个效力会更强。发文我觉得大概就是同温层内的投票动能会比较受到激励。那当然现在有各种解读，但我觉得蔡英文不可能不发这篇文章。好，为什么？第一个就是不管今天罢免成功或失败啦。那都会有所谓的责任归属。那到时候比如说你都没有发文，成功了，那不管你们英系也不用来抢功，失败了，怪罪你们。像今天有人就发现啊，奇怪，英系的怎么都没有分享蔡英文的文章，好像都没有去特别去渲染这件事情。是吗？对方是吗？有一些英系的一些民代都没有特别去，但我看到的都有分享。我直接讲了，最主要的英系的，大家想到的就是高雄市长陈其迈。蔡英文一发完之后，陈其迈是直接表态了，那种叫表态。但是陈其迈没有罢免权呐，高雄市没有，高雄市没有罢免啊。那我要强调是说，对蔡英文来讲，他的支持群确实如刚刚义善讲的，他比赖清德大。这是从过往的经验，就他的支持群绝对比赖清德大，那也比现在的民进党大，因为他的这个他的票一直都远超过民进党的政党票。好，那甚至前2个礼拜还有那种所谓的自称英粉他说虽然这次罢免我会含泪投票，但是我讨厌赖清德，都会讲到这种程度了。那表示在民进党内，即便大部分的民进党人他是支持罢免，但是对蔡英文而言，他们可能是比较喜欢像蔡英文这样的，可是呢，他不一定说，我就是挺罢免。可是所以蔡英文这个因素，在民进党内会有一群人就觉得你一定要表态。我说，就蔡英文他其实是会感受到这种压力的。这也是为什么，第一个发文。可是如果今天他没有正式站出来，我认为对真正的所谓的效益还是有限的。为什么？因为你不会认为蔡英文不是民进党嘛。他当然，他没有去全代会啊。如果他今天要力挺大罢免，他早就全代会就过去啦。他7月全代会跟大家一起在那边那个摇旗呐喊就好了。可是这个时间点，他发了文，他说他会去投票，我觉得这个就 OK 了。就以一个前总统来讲，他 OK 了。但是我不知道他有没有发现我昨天特别去查了一下，他的推特没有发文。有特别意义吗？你觉得？他的推特是给外国人看的。他前天还在发一些国际的，比如说他在哪里跟哪里国际友人怎么样？但是蔡英文他的脸书、IG 都有发，他的推特他们会说因为那些人没有投票权。我认为他区隔的很清楚，就是这个事件是国内事件，不需要向国外的人去说明。可是相对的，我觉得就是正因为蔡英文他其实我觉得他蛮珍惜羽毛的啦。他蛮珍惜羽毛的。那在这种事情里面，他受到很多，我相信很多民团都期待他能发声，尤其是所谓过去的英粉，这里面有很多对赖清德不见得有期待的，但是他们都会支持罢免，我看到很多了。可是这一段时间，他们对蔡英文的期待，让蔡英文一定要用这样的方式来表态，表示他会去投票。那其实他不用讲什么同意或不同意，就是他讲的那一个脉络，你就知道他会投什么了。所以我觉得对蔡英文来讲，他能够强化的是那一群对他有所期待的人啊，你终于站出来，我们可以放心投了，那种感受比较强。OK， 小雨你同意吗？我认为就是因为你的表情好为难哦。不会啦，就是说，即便明天蔡总统礼拜六他去投票的话，大家一定媒体会去追着他嘛。那以往我们对采访蔡总统的经验，他一定会讲说，你们猜呢？他这就是不会讲。坦白讲啦，你去对比现在赖总统，即便说现在即便罢免掉对民进党有利，因为他是党主席嘛。但我觉得赖总统到现在也没有。他也没有说叫大家去投同意，对啊，所以现在的总统是赖清德可是他也没有去叫大家去投同意啊，
所以那更不用讲说这个小英总统已经是前总统了，他就是维持总统的高度啊，确实是这样。可是坦白讲，他现在这个昨天他的这个不是 Twitter， 就脸书在加脆，已经是37吧，35对，至少35万，37万多。对。那我看很多人都，我是觉得说国民党啦，回过头来你看国民党的态度就知道说这件事情，就像童子贤这件事情。你就知道说他们去提告就有很大的杀伤力。那今天国民党马上出来开记者会嘛，那林涛很好笑啦，林涛就说，那蔡总统他到最后也没有讲说大罢免大成功啊，我就觉得不用去凹这个啦，他都已经在百工百业后面说我不用讲了，你们也知道我是什么职业，那你国民党还要硬要说那蔡总统我们就在这上面去做文章，我是觉得很没意思，但是也可以显见啦，国民党如果每次出来就是针对这件事情表态的话，那我就觉得说这件事情对国民党还是会有影响的。如果讲因为两大阵营在这个地方，那来回包括百工百业，包括有很多的好，大家现在到最后20几个小时都在看哪一些大咖出来，因为一定会有一些的影响力，各行各业，或是某一些人一定有他的一些影响力。你说像童子贤董事长，一定有他的一些的影响力，一定是这样嘛？更不要说小英总统，所以大家一定就会在这个时候来看说，那各阵营之间好，第一个，百工百业这一块看起来，不管是霸团啦，或是在民党这个地方，那会在上面推出很多像这样子，要罗列出自己的一些想法。对国民党呢，国民党要用什么样的方式推出自己相当就是不管是基层支持者要表达啦，或什么类似这些。另外一个，因为包括最近罗大佑直接出来，他表态他是反罢。然后皇后大道东那个作词林夕，他是表态，他是直接支持罢免，对，这两个也直接杠上，直接这样，所以现在有很多都是这样。那你们用什么样的方式吹你们的支持者热情？我想，另外主要是我们的支持者的群体，或年纪真不太一样。我举例来说，我讲实在话，以目前为止，国民党的支持者的确，目前的长辈是比较大比例的哦。那你说他们有没有表态？有积极表态，我赖上都是啊，他们有公开的对外全部都是，但他们不一定就譬如说他不一定有脆，然后脸书上他们也比较少用。那回到其实有一群积极表态年轻人，但我自己的观察，他应该是比较偏民众党支持者，像实在话这样子。他们也积极表态啊，不管是短的这样子一个影音，然后包含在他们脸书上或他们的脆上或他们的 IG 上，也是积极表态啊。那当然，我觉得不同时代他们各自的表态，我都觉得都尊重啊。但我补充一点啊，我觉得小英总统他的表态当然是表态哈，这个其实也不意外，因为这个就是民进党我们的前总统，然后民进党前党主席这样子。但老实说，他的表态的确没那么直接。我举例来说，我现在问骆方说大罢免。他下一句就大成功嘛？你如果大罢免有大失败嘛？这就叫表态嘛，立场很明确嘛。没有，今天韩国瑜讲国民党大失败，他那个是一个这个负负得正的逻辑啊，逻辑太复杂了。对，其实就讲太快了。失败为成功之母，然后所以民进党是那个成功。我觉得因为现在太容易断章取义，或者是太容易只取一句话，所以要讲话小心，所以讲话直接一点好不好？就不用这样子啊。那最后还是要讲啊，你说小英总统表态对我们有没有压力？当然有压力啊！虽然那个林涛他在讲说会有一个民进党内部的不管权力斗争怎么样，但老实要以目前的支持民进党民众来说，他哪管你内部什么权力斗争？你真的最后分裂，以现在来说也没有意义嘛。所以他可以带动一批人，那批人叫什么？就是刚刚阳明哥讲到的，有些人觉得他是英粉，他是鹰派，但是他不喜欢赖清德，他对赖清德推东西他也没有那么的赞同，但是因为小英总统这篇文章。他可能就是好吧，那就这个我支持的小英总都站出来了，喊公民团体辛苦了。那好了，我们就出去投票吧。当然，对以现在而言，增加投票率，拜托，那可能就会影响胜负。那所以当然是很危险一件事。所以回到根本哈，当然我们这个有希望各个不同的社会贤达不断的表态，但同时啊，我们的自己支持者现在努力的，大家一起愿意出门投票，才是最终的关键。来，罗方，我觉得应该先讲说，在这整场大罢免中，其实。很多的公民团体，包含现在表态的百工百业里面，很多也有直接讲说，他对民进党很多的政策是不认同的。那他也没有那么有的也会写说，我没有那么喜欢赖清德，或者是说我以前也没有在支持民进党，或者是说，就是不一定全部都是民进党的支持者。其实，在这百工百业或之前在表态的这些包含罢免团体的公民里面，其实都有。那只是你讲到小英总统。那对我们来讲，我看完以后啊，小英总统他写的这个里面的这些内容啊，
国民党，我觉得他现在就是你也不知道要打什么，所以他就说，你看他也没有讲要不要支持啊，对不对？然后呢，之前也有讲说这个也有讲说赖清德这礼拜就要戒严啦，哪里有戒严？是立法院在戒严嘛？其实我看完以后，我跟你讲，下面所有刷一排的，就是讲说，果然人很话不用多，然后大家就知道，而且这也是小英总统其实他发文一贯的痛调。他其实一贯的痛调大概都是这样子，所以然后小英总统再去看说，他其实他的支持者是又除了民进党之外，他的扩及力其实还有很多年轻，可能也许对于政党没有这么多的倾向，那但是他是支持小英总统的。那所以你说，你看国民党今天包含这个开的那个记者会，实在老实说不知道他在讲什么，就表示说小英总统对他们有没有影响？他们会不会紧张？会。昨天你们在荣兴花园有办了一场，你主持。对，昨天那场我跟卡罗。昨天那一场。媒体报道是爆棚，然后因为说大概破5000人，因为荣兴花园那个场子你要塞这么多人，说实话不容易。其实你看，它其实是中间的这个平地的广场，再加旁边3阶。除了3阶之外，我们的舞台边还有一个走道是延出去的，然后在我们的正对面还有另外一个斜坡是延伸到直接到民权东路的。因为那个灯打下我们不知道，但是。我后来就是助理也从后面，他说，如果你要从民权东路进来，基本上已经进不来，因为他的人从中间的舞台一路延伸到那个斜坡，一直出去到哪？出去到民权东路，直接到人行道那边的人，然后全部还有花圃旁边全部都站满人。那个是我后来看这个脸书上，我就看，因为很多人就写说，我住在。荣兴花园旁边已经30几年了，我从来没有看过荣兴花园来这么多的人。那如果这样的话，但是这一次的整个罢免的这个投票过程当中，有一点跟以前比较不太一样的。伟航，第一个，我就讲，因为当罢团把蒋经国的照片，这更生日报贴的是蒋经国的照片，然后2大阵营大家都拿国旗，然后用这样的一个方式，显然就知道这一场跟传统上面打选战。单独要讲所谓的蓝绿对决，似乎有一点点不太一样。譬如刚讲荣兴花园这一场，最近除了韩国瑜喜欢唱《夜袭》以外，罢团也很喜欢唱一些我们那个年代的爱国歌曲。对，就这不是这个跟以前的状况真的不太一样。为什么大家会想要这时候唱？不过你讲说我们那个年代，那我们要附和，我们要附和吗？你们不用附和，我们要附和，我们这个年代在场只有我是这个年代，这样可以吗？是啊，不好意思，更正。为什么会唱一些我那个年代的爱国歌曲？思瑶在台上唱了刘文正，我还想说1970几年，我还上网去查了一下这首歌到底怎么唱。还没出生，对，我还没有出生。那首歌你不要叫你不用有旋律，我都可以唱给你听。来，我要为什么？为什么要？昨天的这一场我有去现场看啊，这个当然了，现场就是我稍微看一下大概是什么样的这个组成嘛啊，就是我们做选举做了几年，其实到现场我们可以感受，第一个组成分子大概是谁？动员来的吗？有没有游览车？然后这些人讲什么话，做什么事情，他们身上的符号是怎么样？他们现场的情绪如何？那我都在现场绕来绕去了。那我有拍了一些照片，事后我让 AI 判读，在7点的时候刚开场就已经2000多人。那首歌你不要叫你不用有旋律，我都可以唱给你听。来，我要为什么？为什么要讲到这个昨天的这一场，我有去现场看啊。这个当然了，现场就是我稍微看一下大概是什么样的这个组成嘛啊，就是我们做选举做了几年，其实到现场我们可以感受，第一个组成分子大概是谁？动员来的吗？有没有游览车？然后这些人讲什么话，做什么事情，他们身上的符号是怎么样？他们现场的情绪如何？那我都在现场绕来绕去了。那我有拍了一些照片，事后我让 AI 判读，在7点的时候刚开场就已经2000多人。那后面是越来越爆啊，爆到外面的。那我当然后来就离开了哈。后面是往外都是挤不进来。那其实7点就已经挤不进来了。我们7点开始。甚至是里面要上厕所都出不去啊！那后面他就是一直往外，因为他后面有个斜坡，就一直往那个斜坡上面推，所以2、3千人绝对没有问题。但重点开始要来讲重点，
我本来连这一场我都不知道，是我去问那个罢免徐小新的小令说有什么活动可以去，他说有这一场，我才去哦。所以首先他并不是有很强力宣传政党拼命动员，也没有去到现场，其实就是一般摊位，还有一些民进党的议员啊、立委，他们有带自己的助理在现场协助发放什么，大概就是这个格局。好，现场的组成分子呢，非常有趣。除了当然啦，像我们一定会认识一些政治人物、里长什么，大家挨萨子一下用台语之外，过来与我攀谈的，原则上我相信至少一半以上，都是外省籍的长辈，OK， 甚至年纪非常大，家里的人这样扶着，这样说特别来现场看一下，我就要去投票啦啊。这个来加一下，他手上不会去拿民进党发的绿色的旗帜，但是他会带自己的识别，会有自己的认同。所以啊，我观察到一个现象，其实不只是昨天这个小英表态，重点是王世坚委员有站上去讲得很长。王世坚委员在讲的时候，我特别去注意现场每个人的表情，为什么？王世坚委员讲话的时候，他用的台语是很难的。所以我就注意台底下的观众听不听得懂，他们是很努力的想要理解，但显然有点理解困难，因为王世坚已经在讲古啊，被砸归年疫情啊，乱。好，显然这些人有一大半都不是原来民进党的听众 ，OK， 这是非常重要一点，所以你要唤醒他，这就回到了最早罢免王鴻薇的时候，他们唱的是什么呢？那个反攻大陆去的这一首歌，还有就是昨天吴思瑶他们代唱的，谁都不能欺负他哦，就我生在这里，长在这里这一首啊。好，这个多久没有出来了？真的，这个比那个什么明天会更好还要更古早的东西。真的，现在年轻人都不知道这一个，可是为什么在那个现场里面，他不会让情绪掉下去？因为来参加的人，他们很多都是属于这个世代的。OK， 我不是说没有年轻人，有年轻人，但是长辈真的比较多。我就问，近年从2014年以来的公民运动，绝大多数都是年轻人吗？你很少看到40、50岁以上有这么庞大的这个参与动能，但我昨天看到了，而且他们都会强调，麻烦你在电视上要帮我们带一下，一定要强调我们是这样的背景。我特别从日本回来。怎么样，医生你要讲补充，老中青都有啊，年轻的就唱3天3夜，3天3夜，那个要跳的3天3夜，那个中年人呢就唱李树泉的回。不是回，每次都想呼喊你的名字，对，呼喊你的名字，每次都想呼喊你的名字啊，老的就唱这首了，老中青都有了。不好意思啊，因为回比每次都想呼喊你的名字还要再早一点，那李树泉那成名的第一首歌，好不好？那个谁都不能欺负他，这个我稍微补充一下了哈，因为我昨天有跟王奕川同台，这首歌是王奕川在现场唱的嘛哈，他说因为他在桃园的那一场的时候，有一个他的就是支持者啦。就说他不会台语，但是他很想表达他支持这个罢免，所以他就觉得这首歌非常能够代表他的心声，所以他就唱我生在这一张，他就唱这首歌。所以王奕川说他听了这个就蛮感动，热泪盈眶，所以他就特地在荣兴花园，他要唱这首歌。OK， 喂。不好意思，全场就你最闷哎！刚刚那个东西我没听过，你可以唱夜行，我也是来了，感觉不是来录影的。你可以唱3天3夜，跟我一起唱3天3夜。我的意思就是说，你们也可以要讲一些像这样子，不管是因为我刚刚讲，连爱国歌曲，你知道这次整个主轴上面一路下来，当反共罢团在用这个当主轴。当国旗出现在整个罢免的过程当中，包括像广告上面啦，或者什么，他们用这些。当蒋经国的照片在花莲那一场，然后被摆在那个报纸广告里头，对国民党来讲，就是这些传统上，凭良心讲，大家都觉得是每一次选战里面都应该是国民党的牌、国民党的票、国民党要用的。但现在一步一步变成这个样子，包括两岸牌以前。如果时间序比较精准的话，2012那次大选以前，那还是国民党的优势牌。但曾几何时，现在只要讲到，譬如说昨天的新闻，我们在世大运，然后包括我们拿的一些奖牌，因为我们的桌球我们拿到了金牌，然后接下来昨天，我们拿了银牌，另外一个项目拿了银牌以后，我们颁我们的贺电，然后有老共的人要去那个地方去瞧我们，这个新闻一传下来。
因为这些新闻只要出来，在现在是20几个小时，对你们来说怎么办？我一直觉得我们在大选就重要投票之前的时候，的确这个其实前几天游泳老师有讲5个不确定因素，其中就是一个中共因素啊，没想到还真发生了。然后你知道以现在社会对国民党蓝委的氛围，就是说你们这个亲中卖台，中共同路人，请问到哪一个中共同路人到最后发生中共这个事情呢？然后这个事情，请问一下，对国民党现在立委这些人，对以这次选举而言，是优势还是劣势？100%劣势。然后如果真的同路人的话，我们不会沟通吗？沟通不了，没有这种事情，没有同路人的事情，当然没有沟通的问题啊。所以回到根本啊，我觉得这一次的选举，不管是这个罢团是民进党把这个中华民国国旗带进来，我都觉得很棒。这本来就是我们共同的国家国旗，所以我们是乐观其成。但回到的确这一次罢团不断在洗，包含刚刚很多人都在讲说我遇到眷村老伯伯，这个眷村老伯伯这次罢团超多人的，每一个都说我遇到眷村老伯伯跟我讲说一定要这个什么反共啊，然后一定要怎么找回这个，我看国民党看不下去了我姑且也相信，但我觉得这次真的比较多。好，即便如此我最后还是要讲一件事情这一次把这所有反共的帽子贴到所有亲共的帽子牵到所有国民党立委身上，到底哪一个人做哪一件事情，提出证据，他叫做亲共，他叫做卖台。最多讲的是谁？其实王宏威去见了王沪宁。好，每个人说你们谈了什么东西？我告诉你我谈了两岸观光公开场合，公开的都有媒体在录影带嘛。那公开的东西，然后你说谈要不要谈？按照民进党现在逻辑是，你连见面都不能见面因为你一见面，你就可能变成中共同路人。那类似的这样子，到底有没有实际上所谓的这个亲共的这样证据？没有。但问题是在这一次的罢免里面，全面性的带在国民党的立法委员身上。那也因为这样子，我也必须讲，在这样子的不断的渲染之下，有一些或许的确是眷村老伯伯啦，他过去一生都在反共他被这样子错误的讯息影响之后，他觉得不行，我们要让国民党有重新改革的机会，再重新改革，砍掉重练，类似这样子。当然会有一定的这样子，我们认为是一个误导性的这样投票，所以最后还是要讲啦。当然核心回到以这次而言，最后还是要讲，就刚才讲那老共抢我们的贺电的这个然后结果后来呢，今天呢，好，我们国民党的脸书也发了，然后很多的我们的立法委员、政治人物都发了就民进党现在说什么？说你看，因为大罢免所以国民党会怕了，所以现在才发了，发了被酸，说你现在才发，不发就说你是中共同路人，怎么样都是你们说的对。然后这样发，拜托民进党朋友一样嘛。过去攻击老台的时候，国民党的脸书有没有发过这个谴责？当然也有，党主席都有，包含这一次应该炮口一致对外嘛。你怎么跑来酸我说现在还发干嘛？这个大家都蓝绿白共识，觉得老共不应该这么做，给他多的谴责。但回到根本国民党立委，我们现在再言到，我们是谴责。实际上拥有行政权的，可以对外对老共做正式发言，叫民进党政府其实应该有公开正式发言，而不是单纯只在自己脸书上发言。来，若芳，你们的态度？我觉得国民党到底跟中共的言论到底有没有类似雷同，或者是说，在很多台湾被中国欺负的时候，在议题上面的时候，包含共机扰台，我们都说那就谴责中共，你不可以跨越中线。那但是中国国民党在很多为什么大家会认为说他们不反共的原因，是因为不是只有单一次你见王沪宁，是累积下来你们很多的民意代表，包含政治人物的言论，常常就是跟中共是同一个鼻子出气，或者是当中共欺负我们的时候，国民党是回过头来说，因为你这个中华民国，你台湾，你政府，你民进党政府，你提高了国防，你买了武器，你做了挑衅，是回过头来骂自己。但是对民众来讲，他看到的是我增加我自己的国防有什么问题吗？我保护我自己的家有什么问题吗？你怎么会别人挑衅我们的时候，进入到我们的防空这个识别区的时候，你是骂我们，而不是去谴责中共的这样子的扰台的行为，再加上说。后续这一些包含你说我们都一直在讲的这个两岸人民关系条例第29条的修法，包含说陈玉珍在这个离岛的关系条例上面，包含说他们很多在立法院的提案上面来说，包含你在乱煽动预算、国防预算的时候，这对于民众来讲，国民党跟中共的论调相同的不是只有一天，它是一直累积。
层堆叠上去的。若方刚指的这些委员，算不算你刚才讲的？你们好歹要拿出来，哪一个委员？你们说他亲中，亲共，你们说他卖台，到底刚才若方讲的算不算？好，整体而言哈，我觉得里面还有一些错误资讯，包含它里面把所谓的国防预算的删减，好当做说怎么这个要把台湾中华民国国防也削弱的事情，实际上今年度的就是说就是立法院审完之后的总体国防预算比去年是不是增加？好，那包含这个潜舰那就是反正徐小新那个事情，那其实后来有解释哦。那回到说，你说整个过程当中，面对中共的一些这个什么军机扰台等等的事情。该讲的事情本来就应该这样讲。其实我觉得最后国民党怎么样，的确，我觉得这样子一个所谓亲中的这样红帽子哦，过去不断的戴在身上。当然，我们需要透过我们的态度来去建立起百姓重新对国民党的一个信心哦。但问题是，国民党没有去做的，好，没有去跟老共去做任何勾结的事情，却不断的透过这样红帽子把它戴上来。最后讲一件事情，现在31席正在被罢免国民党立委，我经常举例的是谁？徐巧芯。徐巧芯做了哪一件事情？他有没有去跟中共的领导人见过面，或者是官员见过面？没有。他有没有在他脸书或对外公开发言的时候讲任何你们民进党认为的亲中卖台言论？也没有。很不好意思哦，他这一次被冠上舔共立委的帽子。那原因是什么？我不懂啊，为什么会这样子？只因为他是国民党立委，你就要把他戴到这个红帽子。OK， 讲到立委就讲整体。第一个立委附中要报备这个法案已经被挡100多次了。萧美琴在在那个捷克发生车祸的事情，我们希望谴责也被国民党挡掉了。连一个国家元首如果被中共国际媒体都关注的情况下，国际媒体都在注意，而且在调查的期间，我们希望有一个谴责案，结果国民党也不同意。另外，联合国的2758号决议文说不涉及台湾主权的问题。结果国民党还是挡掉了。各国的议会包含欧洲议会、美国议会都同意说台湾不属于中国的一部分。2758号决议文不涉及台湾的主权问题，国民党一样挡掉了。我最讲啊，委员你要讲好怎样洗掉？很简单，你今天宣布馆长明天不能上你们的凯道的台，至少侯友宜有这个 guts， 马英九不要上台。马英九至少还有一个92共识做遮羞布一中各表做遮羞布你们那时候选总统的时候都不让马英九去上侯友宜的台了，馆长怎么舔中国的？你们明天要请馆长去上台，馆长讲什么？讲3公分，讲2分钟，2分钟像踩死蟑螂一样把台湾的国防就打掉了，就投降了。这是馆长讲的啊，在你们的青年工作的营队里面去做这样的演讲的时候，没有人阻止，而且你们还奉为上宾，明天要站凯道台，你叫所有的要罢免你们的这些民众、公民罢团也好，也选民也好，怎么信任中国国民党不舔中不亲共呢？因为我觉得很简单今天就是说这个公职人员附录要登记这个事情如果你真的觉得对岸是一个敌对，就按照赖清德总统说境外敌对势力那么危险，包含过去这么多大陆朋友来台湾拍摄，你都觉得他这个共谍是间谍的话，你拥有行政权，你觉得两岸已经这么危险了，不应该有任何交流的话，光登记有什么用？你直接禁止就好了。包含刚刚讲到萧美琴的这样的事情，立法院通过没问题啊。通过完之后，你说谴责完之后发生什么事情就谴责而已啊。但问题是回到捷克给我们资讯。回到捷克给我们的资讯是告诉我们国家的副元首即将很有可能被中国大陆或中共给刺杀了，或是制造这样子一个这个争端。请问一下，民进党政府拥有行政权，你为什么不能直接去对中共展现你们不管是反制手段，或你们的宣传这种，或你们的声称是什么东西？你为什么要把它丢到立法院丢到我们过了民意，然后爱去谴责中国大陆？好，然后最后结果呢？通过很多的东西，包含2758号。不是我的意思是说，这是一个对国际我们展现我们国家的一个态度。我觉得展现国家态度固然重要。为什么你们要挡500多次？但我认为我的意思是说，台湾是一个自由迁徙的一个国家，你说要禁止，我们对于公务人员都没有，我们只是觉得说这个是要报备，这是国家安全的问题，尤其是立法委员。之前为什么要提出这个？因为你们看了很多的机密文件之后，隔天飞出去。对我们来讲，我们不知道说
因为嘴巴长在你们身上嘛，你看了之后，你讲了什么嘛？这个完全是我们只是觉得说公务人员需要，那你去报备，我觉得是报备对。我们没有说你一定要讲什么，只是你要告诉我们你看了见了谁。你为什么要把它丢到立法院啊？丢到我们过了民意，然后爱去谴责中国大陆？好，然后最后结果呢？通过很多的东西，包含275号不是我的意思是说，这是一个对国际我们展现我们国家的一个态度。我觉得展现国家态度固然重要。为什么你们要挡500多次？但我认为我的意思是说，那如果你说台湾是一个自由迁徙的一个国家，你说要禁止，我们对于公务人员都没有，我们只是觉得说这个是要报备，这是国家安全的问题，尤其是立法委员。之前为什么要提出这个？因为你们看了很多的机密文件之后，隔天飞出去，对我们来讲，我们不知道说，因为嘴巴长在你们身上嘛，你看了之后，你讲了什么嘛？这个完全是我们只是觉得说，公务人员需要，那你去报备，我觉得是报备对。我们没有说你一定要讲什么，只是你要告诉我们你看了见了谁。我觉得这是一个合理的一件事情。我认为报备完全，你觉得这有什么问题吗？没有，我认为报备完全贴标签。譬如说，军方或你真的有机敏职位的这公务人员或军人的话，他是不能去中国大陆，不是报不报备问题。报备怎样？我今天假设按照洛方讲的真的有一个立委看了机密资料之后，他就是通共。你以为他去中国大陆把它泄露出去吗？世界上其他国家他都可以啊。你报备完全就是去贴标签嘛，没有，对不对？他不要乱讲。如果你知道人家要贴你标签，你为什么不干脆把它过了算了呢？我们担心是什么东西？不过叫做贴标签的话，我们担心的是过了嘛。我们如果觉得说报备没有什么的话，那你就让他过了嘛。我觉得报备没有什么但是问题是今天报备如果这个制度成立之后。你会不会哪一次选举的时候会公开说谁去中国大陆几次，消息来源不具名的？那你这就是贴标签啊！他去中国大陆这么多次干什么东西？他去玩不行吗？但问题是这个标签化就是现在台湾长期以来发生的事情。在最后举例一件事情，什么叫标签化？柯建铭今天讲说不去罢免就不叫台湾人，请问在场各位同意这句话吗？难道支持我们国民党的就不是台湾人吗？社会上在这一次罢免不断的贴标签，这才是我们不希望发生这个事情。来，小雨，一个刚才讲说像柯总召的这段话，会不会有什么发酵的一些的作用？刚讲到馆长，因为馆长讲的很多的词，易善刚直接跟委员说，如果要真的国民党要能够做到让大家杜绝这些，叫馆长面对。馆长跟黄国昌主席两位是国民党在这一波以来，因为蓝白合或是馆长总是有他的一些的粉。所以在这些过程当中，显然是几乎每一场重要的活动上面都会有他们两位。那这对于他们来讲的话，到底是正是负？你知道，尤其馆长最近的很多言论是大家讨论的一些重点。先讲了哈，柯总召的这个话确实是过激的啦。当然就是说每个人都有自己要投票或是不投票的一个自由嘛。哈，那回过头来就是说，馆长的部分，我认为几个点啊。第一个点就是说，劣币驱逐良币。这个还有就是说，整个国民党都馆长化。我昨天印象深刻有一个让我好讶异哦，昨天那个周习伟啊，周习伟因为对。这个我们以前采访他都觉得他文质彬彬嘛，然后这个帅帅的这样子，就没有他昨天在台上哇，也整个飙脏话民进党叉这样，我想说天哪，没有，他只有一个字，他只有一个字，好，对我来讲什么你买什么，对，一个字3个字其实都不 OK 啦，而且你在这个大庭广众之下，那所以我就会觉得说天哪，这个是不是就整个国民党就变成馆长化了哈？那为什么会还有第二个，我觉得比较严重是劣币驱逐良币，因为当你国民党你都就是你的压轴，或者说你的这个大咖 C 位，你都是找馆长之流的话，那像譬如说大家都会比较嘛，你现在霸团这边你有什么徐崇仁啦、童子贤啦，那什么教授啦，这些什么陆续都出来，结果照理说，我记得应该是说就是说你这边出一个 A 咖，你这边就出一个这个大家可以来抵消嘛，可是看样子没有啊。你现在就变成就是说，这边都是一些企业界大咖或是有名望的人出来，那你这边反而都不敢出来，那是不是大家都不想是说看到劣币驱逐良币？我觉得这是一个蛮严重的。那最后一个我要讲的是说啦，刚刚不是有讲说馆长在那个国民党那边不管是青年总共青年沙龙，对青年沙龙去讲这个话，那当然就是说有一半的大部分的人都是馆长带去的这些阿弟啊，可是你这个像廖伟翔是青年部的这个青年部主任嘛，所以他在那个现场嘛，那你
还有一些人因为我知道说朱立伦他在馆长讲之前他就已经先走了啦，还好他没有在，不然馆长我国民党朋友讲说馆长在那一场演讲里面也是叉这样。那我要说的是说廖伟翔这些人他在台下，还有国民党一些青工会一些青年人坐在那边，你们没有一个人有勇气去反驳馆长所讲的话，没有一个人就说虽然你是我请来的嘉宾，但是我不赞同你的意见。你讲那个什么中国打电话打过来2分钟台湾就投降，没有一个人站起来跟他讲说你讲这个是不对的。而且他是在国民党中央讲，我没有人有一个谴责勇气，就像当时这个林国成委员在台上，那可能只有黄珊珊去讲说他讲那个没有气质，但没有一个人出来谴责说你讲这个侮辱元首的话是不对的。所以我会认为说，尤其在馆长在这个这几天又在直播上面讲说他这个726他会发动一个革命，就是把所有台湾人变成中国人。那他讲了这句话之后，但是你国民党你还是不改，你还是去请他在明天的这个凯道上作为一个重量级的来宾去演讲，而且他的那个咖位还在马英九之后马英九我记得他是6点多他讲完就走了。那你说可不可以临时不请他？当然可以啊，因为当时在这个侯友宜在选总统的时候，那时候马英九去接受德国之音的采访，不是也讲说什么我们相信习近平，他们认为说评估这个对这个选情有很大的影响，所以后来马英九后来这个侯友宜就这边阵营就不请马英九来了嘛。对，那所以连马英九你都可以不请了，那馆长讲这种话，你觉得他明天如果在台上就脱口而出讲说我们就是要把整个台湾变成中国人，那你这个还要玩吗？你这个投票你还要再玩下去吗？所以我觉得国民党为什么对馆长没有 say no 的勇气，这个我是觉得那就是自找的。杨明刚讲国民党是馆长化吗？或是不管你说像林国成委员啊这些，因为最近民众党很多的委员在很多这些场合里头，也有一些激情非常过激的一些的言论啊，或者什么言辞这些词句啊这些。那这些对国民党是因为对现在第一波726投票的人多一票就是一票啊，更何况蓝白合的主轴在这样馆长不是，所以这时候好你讲什么我就当充耳不闻。其实我先来讲一下刚刚这个小玉姐讲的就是她的这个流程安排这个礼拜5开道之夜这个反罢免的活动，馆长他是在预计7点10分这一趴那他前面的1、2、3 3个行程6点54分是马英九前总统在前面是管仲闵校长啊、高金啊、高虹安的，但其实这个后面什么各县市啊什么，后来看完之后刚刚一上有一个东西可能没有猜到傅昆萁不会出现。哎呦，没有花莲县来不及啊！他可能在花莲，对，他应该在花莲，因为那个你还要交通移动，可能隔天你回不去了所以没掉了，有台风，买光了，有台风，还有台风，所以这里面是没有东部啊，没有东部啊。那当然，我认为说现阶段有一些过激的言论，不管是前面民众党的林国成委员，乃至于包括刚刚讲到的周其伟，乃至于像其实陈之汉没有过激，因为他都是讲这样的言论。那你真的是对，那可是标准好低哦，他都是讲这样的话，这是他的风格。好了，可是政坛过去不太会发生这样的现象，那这代表什么？这代表那个愤怒值或者说他自己内部的焦虑感是，我老实说是高的。就是各阵营啦，比如说蓝的或是白的，他们可能心里面都有一股恨意而这个在同温层里面是有那种发酵，其实感觉出来的。为什么？因为有时候你去，比如说看我们自己在争论节目也很清楚，有时候有些这个来宾他们是骂很凶，然后呢你会知道他们的观众，当然他的支持者会说骂得好，太好了，我就是要你这样骂他是会被正增强的所以呢，当他有一天他在群众下面忘我讲了这句话，其实台下是鼓掌然后呢，可是回去他就觉得为什么我会被骂？我明明觉得我讲得很好啊可是这样的社会，像我今天我就写了一篇，我就说不管礼拜6结果如何啦，台湾其实是会更撕裂的。不可能修补，不可能吗？不可能。罢免不管是失败还是成功，都是更对立，因为两方你不要忘记了，罢免是一个我们选举还可以去说我选我喜欢的人我喜欢的人没当选我遗憾了一下讨厌的人当选，那你就祝福他。可是罢免就是成功失败，就是2选1，你就只有2种情况，一个是我挺的人这个没事一个是我讨厌的人下来了就是大概就是这样的一个状况，那就会有如果今天罢免，比如说假设真的，比如说我刚刚讲到，不管是徐小新还是谁，还是叶元之还是怎么样，他的支持者看到他被罢免的时候，那个心情
你们翻桌成功了，我更不服哦，那种愤怒。我想两边补选可以再回来啊。不一定，补选啊，不一定。他说的是人啦。对，我讲是那个人，我讲是那个时候都会更愤怒。那种愤怒到补选一样是冲突，所以我要强调是那整个社会的撕裂不会因为罢免而结束啦。那当然，我觉得这个是政治人物要负的责任，就是说。如果今天不管你，比如说你讲人哦，这个有谁亲共哦，或者说他这个没有好好处理台湾内政，把这些东西拿出来，我们在公民社会里面讨论之后，最后真正要拿起那个责任感的是我们有责任、有权利的这些人。比如说，如果真的要团结，很简单的，就像我刚刚讲的，徐榛蔚县长跟傅昆萁委员也可以一通电话打给童子贤，就说明清楚。我们有时候我们的社会就是这样。宁可就是这个更加的对峙，而有时候讲了一句话，只要对话，就是只有对立，它缺少了对话。所以我是奉劝啦，就是不管这个礼拜六结果如何啦，可不可以多一点朝野的对话，否则接下来可能只会有更多的这种冲突和场面发生。文阳老师，你刚刚有特别提到说，因为在当幕僚作业的时候，有很多包括。一些在选战前多少个小时危机处理所有这些，对。今天有一则最新的消息，是徐小新委员的助理是被交保了，对，然后是不是有涉及到吸金案？对，然后北检约谈交保，对，这个案子这件事不是徐小新，对，不是，但是光这样子的新闻出来，会不会对徐小新委员来讲会造成什么影响？好了，先简单说明这个案子。其实这个案子昨天都在侦办。那根据媒体的报道，哈，徐小新的这位雷姓的助理，他甚至更早就想要去自首，但是因为人家已经侦办到最后阶段了，所以就没有接受啊，就直接就办了哈。办了之后呢，他是地检署10万的交保了哈。那不管这个案情发展怎样，台湾的吸金案这么多，一天到晚哔哔啵啵的爆出来，那为什么这个会跳到你的眼前呢？因为在几个小时就要投票，这个就是最社会现实的东西嘛，不然谁会管你这个一个吸金里面那么多人？好，那这一个的状况就是这一个助理他只是涉案的其中之一的人，然后他跟徐小新又是有现职的互动关系，那当然可能要带徐小新后续说明，是不是真的是现职助理啦？这个助理平常状况怎么样？但是发生这个事情，它的连结性就不单纯说，徐小新你的那个公司治理就是团队治理有问题，重点还在于说，不要忘了啊，我们回想一下，徐小新陷入大罢免的几个争点之一，其中就包括他对李坤城比中指。那为什么会比中指？因为李坤城骂他说诈骗呐，你那个家里人诈骗呐，然后徐小新对他比中指。徐小新他在整个问政的过程中，他有他的问政的表现，但是他在这波大罢免中最常被质疑的就是他这个先生家里面的那些事情，他到底有没有涉及嘛？那当然目前看起来可能是没有涉及，但是就是会让大家会有一个印象啊，你先生的家人有涉及诈骗集团，现在又跟这种疑似诈骗吸金的又牵扯在一起，会不会又让人家想起过去的事？我认为这个事情应该。今天的这个案子应该跟徐小新本人是没有什么关系，但是他会让人家想起过去啊，对哈，徐小新之前马上就大家都开始制表啦，徐小新身边的人到底有多少人陷入司法疑云犯罪等等，这个又等于是在最后的阶段去提起一些他最不希望提起的事情。那在过去我们当然就是尽快的解释吧。一个助理他只是涉案的其中之一的人，然后他跟徐小新又是有现职的互动关系，那当然可能要带徐小新后续说明，是不是真的是现职助理啦？这个助理平常状况怎么样？但是发生这个事情，它的连结性就不单纯说，徐小新你的那个公司治理就是团队治理有问题，重点还在于说，不要忘了啊，我们回想一下，徐小新陷入大罢免的几个争点之一，其中就包括他对李坤城比中指。那为什么会比中指？因为李坤城骂他说诈骗呐，你那个家里人诈骗呐，然后徐小新对他比中指。徐小新他在
整个问政的过程中，他有他的问政的表现，但是他在这波大罢免中最常被质疑的就是他这个先生家里面的那些事情，他到底有没有涉及嘛？那当然目前看起来可能是没有涉及，但是就是会让大家会有一个印象啊，你先生的家人有涉及诈骗集团，现在又跟这种疑似诈骗吸金的又牵扯在一起，会不会又让人家想起过去的事？我认为这个事情应该。今天的这个案子应该跟徐小英本人是没有什么关系，但是他会让人家想起过去啊，对哈，徐小英之前马上就大家都开始制表啦，徐小新身边的人到底有多少人陷入司法疑云犯罪等等，这个又等于是在最后的阶段去提起一些他最不希望提起的事情。那在过去我们当然就是尽快的解释吧，啊，就说这个助理其实跟我们没什么关系，然后所有东西都不回应。但我认为现在国民党人最大的问题就是会有一股气吞不下去。比如说，叶元之到现在最后面的时间还在提前助理的事情，人家也没有进一步提，你就要提，还叫馆长来你的节目去提。同样的，徐小新一天到晚在提，曹新成，奇怪你不提曹新成也不会怎么样，但是就是爱提。所以我个人认为哈，就是现在国民党这边的问题，其实已经不是说这也可以接到我们刚才讲，就是理论上你就专心打1个礼拜的1万块就好了，什么其他议题都不要回应。但现在你看议题开花到多严重，傅昆萁有傅昆萁的课题，徐小新有徐小新的课题，叶元之有叶元之的课题，这真的是我们一般在选战中最不乐见。我要简单回应一下，因为对徐小新委员来讲的话，这件事情你觉得他要怎么样去度过？这算是危机吗？因为还是要讲，因为是他的助理，那10万块交保。那但是像刚刚伟航老师讲，一定会有人把这去讨论他以前他家人的一些事，所有这些对他来说怎么办？我觉得不算危机，但会加强讨厌他的人的那个仇恨感，因为他就是不喜欢他的人，一直会扯到挑衅他的这个家人，这个诈骗的一个问题哦。那现在自己助理啊，那助理我是觉得诈骗就是严惩不贷了，这没有什么好讲的，尤其台湾这样社会诈骗案这么多，然后造成这么多这个家庭的悲剧。那当然，这个我觉得他因为他这助理，这个就我理解应该是差不多这1年加入的地方助理啊，那也不是国会助理。那当然发生这个事情，我相信接下来他的巧金声明也会出来。那当然的确会加强他的这个仇恨感。但我觉得刚刚伟航哥的确提到一个重点啊，就是我觉得国民党现在我们面对问题是，我们各自的立委在选区跑得很勤劳，然后就是最后的催票，的确就本来就该做这个事情了。但我们那个中央的这个整体的空战的议题，好带领风向，然后该怎么打的时候，现在是比较杂乱的也不要说杂乱，就是说没有一个单一的一致性的一个强诉求，会导致各自的立委不断的在自己的这个选区或自己的分内不断的去做防守的回应，但老实讲，现在除了防守之外，我们整体的风向也必须去带领支持我们的人更愿意出来投票，所以我觉得空战议题的确是还有2天啊。对，我觉得其实是应该好好统筹一下。其实就只剩下1天的时间，因为到明天晚上10点嘛。那你算一算，大概20几个小时。一算，其实中间有一个大家在观察的一个重点面。今天是彭正生前副市长。对，他本来是今天要出庭去作证嘛，那过程然后去讲他一些案子的东西，但显然他今天的情绪恐怕还是不太适合。那当然法官有非常尊重，中间也用了一个讲说是不是传唤的程序是不是有一点小瑕疵。好，那就今天不诘问。但是陈佩琪女士他们去申请柯文哲可以投票这件事，北高庭应该在明天会有一个结果。有人说这个结果，昨天是博弈议员在节目里面讲说，不管结果怎么样，过，那柯文哲恐怕会在小草掀起一堆的千堆雪。不过，你可以想象那个词很多加在那个里头。明天那个变数呢？小草最喜欢讲司法不公嘛，明天过的就是司法不公啊。诈骗案这么多，然后造成这么多这个家庭的悲剧。那当然，这个我觉得他因为他这助理，这个就我理解应该是差不多这1年加入的地方助理啊，那也不是国会助理。那当然发生这个事情，我相信接下来他的巧金声明也会出来。那当然的确会加强他的这个仇恨感。但我觉得刚刚伟航哥的确提到一个重点啊，就是我觉得国民党现在我们面对问题是，我们各自的立委在选区跑得很勤劳，然后就是最后的催票，的确就本来就该做这个事情了。但我们那个中央的这个整体的空战的议题，
好带领风向，然后该怎么打的时候，现在是比较杂乱的哦。也不要说杂乱，就是说没有一个单一的一致性的一个强诉求，会导致各自的立委不断的在自己的这个选区或自己的分内不断的去做防守的回应，但老实讲，现在除了防守之外，我们整体的风向也必须去带领支持我们的人更愿意出来投票，所以我觉得空战议题的确是。还有2天啊，对，我觉得其实是应该好好统筹一下。其实就只剩下1天的时间，因为到明天晚上10点嘛。那你算一算，大概20几个小时。一算，其实中间有一个大家在观察的一个重点面。今天是彭正生前副市长，对，他本来是今天要出庭去作证嘛，那过程然后去讲他一些案子的东西，但显然他今天的情绪恐怕还是不太适合。那当然法官有非常尊重，中间也用了一个讲说是不是传唤的程序是不是有一点小瑕疵。好，那就今天不诘问。但是陈佩琪女士他们去申请柯文哲可以投票这件事，北高检应该在明天会有一个结果。有人说这个结果，昨天是博弈议员在节目里面讲说，不管结果怎么样，过，那柯文哲恐怕会在小草掀起一堆的千堆雪。不过，你可以想象那个词很多加在那个里头。明天那个变数呢？小草最喜欢讲司法不公嘛，明天过的就是司法不公啊。我必须跟很多的受刑人讲，这一阵子这个所谓不管1阶2阶，我们收到很多受刑人希望能够参与所谓的罢免国民党立委的联署。为什么我们没办法帮助他？因为他是受刑人，规定上面就是不可以。而如果只有柯文哲可以，那为什么这20-30位的受刑人写信给议员也好，我们花莲也收到很多的信，也说要罢免傅昆萁啊，说现任的受刑人要去罢免前任的受刑人啊，傅昆萁做过受刑人嘛。所以如果说在监狱里面的规范，现在还没有办法立法去解套，说在不在籍投票，其实应该去思考说监狱里面要不要设投开票所嘛，让所谓没有褫夺公权的这些受刑人也好，或者是所谓的被羁押的人都可以去投票嘛，这个才是符合公平正义嘛。每一个人都有权利，不只是柯文哲有权利啊，所以柯文哲有没有权利？有啊。所以他说台北市政府寄给他投票所的通知单是对的，因为他有这个权利。但是我们现在不管是在立法上面，或者是在监狱的管理上面，都没有办法去执行这个业务的时候，没有办法去公平对待每一个受刑人跟每一个被羁押的人的时候，那独只有柯文哲可以。我觉得这才叫做司法不公。所以如果真的要追求司法的公平正义，请黄国昌未来在立法院里面去提出相关的法案，去提出相关对于法务部矫正署的相关的质询，要求他们尽速立法，尽速提出相关的规定，让所有的受刑人只要他有投票权的，都可以行使他的公民的权利。OK， 那剩下最后大概快24个小时，然后所有的活动就要戛然而止。来，委员最后30秒有什么呼吁？投票率是关键，不管你支持反对的，我觉得很公正哦。其实就是这样子啊，因为老实讲，这一场大罢免是全台湾这个前无古人后无来者的啦，绝对会影响到台湾现在社会撕裂，已经是确定的事情哦。但如何在这场事件之后能有复合的机会，我认为要有和解啦，不然社会上一直对立下去，对整体的中华民国都不是一个非常好的事情。来，若芳30秒。我觉得如这个林系所讲的不制止眼前的伤害，还有更大的破坏会来到。那我觉得为了维护台湾自己的自由民主，那我相信请大家行使自己的公民权利，那站出来，那投下这样子不适任的立委，请他们离开立法院。OK， 明天新闻面对面呢会是 live 播出，晚上8点到10点 live 播出。在这只有一件事情要跟大家澄清一下，我没有大上公1岁，我们同年啊。OK， 那明天节目的来宾呢会有尚玉夫，然后会有陈东豪，会有黄创夏。为什么要提他们3位呢？我们4位同年，所以明天呢在节目现场会有4位活化石，然后呢包括有财经专家许清煌，还有蓝绿阵营的代表，为大家一起守护这整个大罢免所有的活动。最后2个小时会怎么样呢？免我们大家拭目以待。非常谢谢现场所有来宾，也非常谢谢观众你的收看新闻面对面。明天我们 live 见，拜拜。